当没有选取区的时候，这些都会作用在整个音乐片段。那如果贴上的话呢，就会贴到这个音乐片段的最后面去。我们试一下。好，贴到后面去啊 ，Ctrl Z 恢复。如果选取区的时候呢，按一下左键拉开，有选取区。这个时候，这边所有的作用只作用在选取区里面，包括播放只播放选取区。那删除的话，就是把选取区给删除掉。那复制的话呢，就复制选取区。贴上的话呢，就贴到选取区里面去。大概是这样子。好 ，OK。